如果5·1你登录游戏，那你一定要注意了，5·1节当天上线就能免费领取58个荣耀勋章币。不仅如此，和平精英为了回馈各路玩家也是大费周章，完成任务就能免费兑换这款 UMP45 冲锋枪。该说不说，这款皮肤和血国梦幻的特效枪非常相似。第二款就是这个手雷皮肤海盐爆爆，也是非常的值得兑换。第三款是大局大利套装，也是非常的帅气。这3款都是免费的，不拿白不拿。不仅如此，5·1当天免费领取爆炸工杰西，完成任务还能免费领取地铁币和勘察情报。牛仔杰西限时返场，和之前一样，击败也有可能掉落爆炸工杰西，击败的越多，获得的奖励也就越多。有地铁币和 P90，还有狗杂，并且都是铁爪属性的，还有一个宝箱保底能开出一套铁爪套。该说不说，这免费的活动还算可以。最后还有歼灭房卡限时回归，喜欢玩地铁的小伙伴可以先兑换这个大奖3选1，或者是顶级物资箱。还有点开这里可以看见 BOSS 专属装备掉落提升，但我必须去速刷一把哈顿看看爆率，带上我们的铁爪7级套和精致12K。游戏内需要的子弹药品可以按照我这样一切准备，就去我们7图冰河禁区猛攻。OK， 复活在大山点位也不影响我速刷哈顿，倒计时6秒卡点打1根肾上腺素，让我们跑得更快。不犹豫直接前往辐射区好吧。快到地铁口发现一个人好像要打我身法躲子弹，想打我你还嫩了点，一个闪现来到辐射区，刷 BOSS 之前先把辐射要打了，没发现直接来把 BOSS 速刷了，拿的12K 就可以靠近他打就能随便打了。是个老爷粉光，看看是不是闪光盾，是个老爷5级套，爆率提高的话应该4到5把就能出闪光盾了。